桥，我才能将你送到最合适的位置。鬼之少女最终被斩断了天涯与利爪，纵然鲜血与污秽已被涤荡，可你的道永远无法光亮如初。你退下！光亮，无所遁逃，断绝！漫天飞舞的蒲之樱花最终化为了漆黑之雨，只要地脉仍在流动，时间的折磨就永无止境。他恢复如初了。无处遁逃，退下！无理，无力，无念，断绝。笼罩到界神之雷光，最终与云端消寂无声，再也不会有第二人，永远不会有第二人。无想之阵，无力，可笑，无力。此刻寂灭之时，微光无色，晚雷归葬。无处遁逃，我不会再次倒下。道光，意识永恒，此眼遍观浮世，微光无色。倒影看破，你退下！雷光所照，永恒之徒，无念，断绝，微光无色，净土幻灭。对决所需的时间，足以见证王国兴起又覆灭。对决所耗的能量，足以倾倒大海，覆灭天光。对决所求的意志，足以贯通一心，颠倒梦想。而你依然存在，我将永远存在。倒影看破，终归万劫。无处遁逃，愚钝。倒影看破，坚守，复进，诸恶当斩。光芒变成了一颗种子，庇佑万民的奇迹之木，此刻仍然是无人所见的陌生存在。它于何时落地，又在何处发芽，都取决于令它降生之人的心与梦。赐它生命吧，影。难道这是？永恒
令时间无限延展。梦想使每一个刻度都熠熠生辉，两者交相辉映，神鹰终将不拘于天理之禁锢，自漆黑中绽放。至此，噩梦消散，现实圆满，你我共同向往的光景仍在前方。只可惜，我无法见证到期的未来，也无法再与你同行了。你知道吗，影，我现在很开心，因为我最后的心愿也实现了。你的剃刀曾为我挡下无数灾厄，我一直觉得我对你有所亏欠，虽然只是微不足道的报答，在你真正醒来迎来新的相遇之前，这颗神鹰会为你争取时间。怎么样，它应该已经起到作用了吧？这次是真的再见了，影。再见了。